免不带，叫免不客栈。龙客栈飞面话，行渔民的都知道。龙客栈飞面话，面话是客栈，面话是客栈。年满后饮酒，姑娘色。年满后，年满后饮酒，姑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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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谁？牛出带，牛出带，到酒铺了整。为主中买到牛出带，出带，出带，到酒铺，就陪了尽。陪了尽，为主中买到，为主中，为主中买到，中买到。了尽，这是了。你买好，饮酒，姑娘，姑娘，姑娘谁？驴出带到酒铺，了整了。为主中买到，你就是你买好，你办不好，你就姑娘就是姑牙。就是发芽，我们说这个东西鼓芽了，鼓芽就发芽。姑娘谁树就是发芽快，绿就是太阳，绿出带多就是太阳很毒，就扑了，扑就是晒的意思。晒蔫整，晒蔫了，为主中就是根的意思，中就是根的意思。买多就是生这个字可能读多。为主中买多就是根不深，年买好饮就姑娘色，牛出带多就铺了整，
为主种麦豆，为这是个根不深，太阳把它晒蔫了。要煮酒像一只风筝，飘落遥远的泰国地。兄弟天涯两分离，何时才能再相聚？啦啦啦啦啦啦，要做兄弟在何方？家乡亲人在盼望。啦啦啦啦啦啦。